你这放不上吧？别动，还整个宝、啊，我夸过你俩。猴多瘦，你俩多瘦，你俩浑身没长肉，经不起那海风吹，你俩长得像乌龟。200斤300斤，成天说我没长心。你大脸盘子挺欠削，出门垫俩内增高。你有钢粗没钢高，没事还穿个束腰。提笔，别提了，别提了，别提，换个路，换个路啊！啥样了都？今日我再次提笔，往事吃多些大米，忘掉说现在的你，以后一天俩包米。回忆，你瘦的像猴。现在你满嘴流油，多少男人见你发愁。火车看你都掉头。提笔再画西游、大萌你最温柔，多少次再回眸，你看你瘦得像个猴，这凡居意中人。大萌你是我的女神，不服仙也不服神，你胳膊都比我腿沉。不要打脸，哎呀，打我牙了。喂，是医院吗？给我订俩床位。伤势一会儿应该能挺重。多长时间到啊？一会儿吧，马上到。快来呀、哥，来。惊雷！你看这地雷，没事就把我俩锤子电。录完这视频，我俩马上上医院。乌云，你一身混油，下手太过分了。多情自古空余恨，你长得像猪头闷子。其实吧，师傅、别来，你给我道歉，都这样了还给他道歉。你说我瘦我就瘦，不像某人一身肉，大脸盘子一身膘，光光就往脸上削，去了屁股全是腰，没事还来回手掏，有钢粗你没钢高，说完咱俩赶紧撩。你告我一声你再撩我是吧？不是我这，哎呀，你还给他当保镖。